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大飞哥，专注于软件知识领域分享。那么今天呢，给大家带来的是一款可以一键找回我们 Windows 系统或者 XP 系统、Win7系统甚至我们 Office 觅食的一款工具。它呢可以对我们的这个电脑的觅食进行一个备份。很多时候呢，我们在对系统升级或者是我们重装系统之后呢，会出现一些状况，导致我们的这个系统呢需要重新激活。如果我们是正版系统的话这个觅食我们如果一旦忘了，那么我们就需要再去重新购买一个觅食，那需要花费很多钱。那我们最好的一个做法呢，就是对我们这个自己电脑的这个觅食呢、密钥呢进行一个备份。那么今天这款工具呢，可以一键呢对这个觅食进行备份，可以找到注册表里的一些觅食的信息。那么首先呢，我们打开软件，然后呢点击这个获取觅食我们可以看到呢，包括我们这个Windows 10的这个注册码和我们产品的 ID以及我们的这个浏览器的这个那都是这样的一个我们 Windows 注册码。那么我们获得我们觅食之后呢，我们在这里有一个生成文本那我们把这个文本呢进行一个保存。那这个保存之后呢，我建议大家把这个文件呢把这里边的这些信息，然后呢最好是保存到我们的这个网盘我们本地保存一份，我们网盘保存一份这个现在网盘呢也非常好，然后把网盘备份以后，省着日后我们找不到。那我这边呢最常用的一个呢就是记录到这个邮箱。我给大家说一下，邮箱有一个记事本的一个功能我们在这里把一些常规的密码呢就输入到这个记事本里我给大家看一下。好，我们这里呢有个记事本的密码，我们最好呢常规的做法呢就是把它保存到这里，可以达到永久的一个保存。那我的一些重要信息呢就是点击这个进行保存那这样以后我们在有网的地方呢都是可以进行查看的那这里呢又给大家分享了一个小的技巧。好，那关于这款软件呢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主要是呢它可以去获得我们深度的一个觅食，包括我们产品的 ID。 好，那大家就到这里，请大家送上一个小小的爱心吧。